在这里我想和大家来谈一谈怎么样来对治妄想，怎么样去除妄想的几种方法。大家来这里禅修目的是为了去除烦恼，为了获得定力，为了培养智慧，最终才能够断除烦恼。但是我们在培养定力的过程中，还是经常会遇到一些障碍，会有烦恼。在禅坐的过程中，最经常出现的问题和烦恼，基本上有两类。第一种是妄想，第二种是昏沉。今天我们先讲一讲在禅坐的过程中怎么去除妄想。妄想巴利叫做Uttaja。Uttaja 的词根是 Ut，在巴利的意思就是上扬、上升的意思，就是心往上扬，是那种心的闪动、不安的状态。有的人把妄想叫做妄念，这个是从中文的词来说的，但是严格来说一般我们不叫妄念，因为念它在阿毗达摩里是属于美心所，它是心投入，但是想呢是一般的，它是中性的，所以我们多数叫做妄想。用平时的话来说，就是胡思乱想，妄想纷飞。要去除妄想，我们先要正确的对待妄想。如果对妄想有个正确的定位，我们再去着手去除它，对治它，那才简单很多。那到底妄想是怎么样的呢？怎么样去看待它呢？我们禅修很重要的就是要让内心平静，但是妄想是让心起伏不定的一种心理，所以它是跟我们所要追求的，所要培养的内心的平静是相反的。因此我们要获得定力，让内心的平静，先我们要对治它，要去除妄想。但是妄想又是不容易去除的，或者说在禅修当中最难去除的就是妄想。那这样的话呢，它变成是很矛盾的，一方面呢它必须得去除，另外一方面它又很难去去除，那怎么办呢？我们就先看清妄想的本质。妄想是在所有的烦恼当中，它的破坏性是最弱的。妄想的巴利叫做 Uttaja， 就是调举。在十二种不善心当中，这一种心的破坏力是最弱的。在十四种不善心所当中，这一种心所有这种心理作用的破坏性也是最小的。为什么破坏性最小呢？因为只是透过调举所造的不善业，它是一种不善心，它会造业，造的是不善业，但是它造的不善业相对比其他的贪心啊、嗔心啊、妒忌啊、傲慢啊等来说，它会相对比较弱，弱到它没有力量去支持成为
劫生，就成为投生。所以我们知道这种心是最弱的。那因为这种心是最弱，所以我们就可以说啊，要找到它的性质，它的性质是相对比较弱。妄想被我们呈现为就是它是像泡沫一样。在禅坐当中，妄想纷飞啊，就好像说漫天都飞了很多的泡沫，虽然看上去这些泡沫铺天盖地的过来，但是它们其实都很脆弱，每个妄想都很脆弱。我们用手一挥，可能很多妄想就破掉了。如果用扇子一扇，很多泡沫也是会破灭掉，是不是？妄想就是这么样，虽然看上去它好像是很厉害铺天盖地，但其实它是最弱的一种心。这个就是妄想的性质，就是调举的性质，它是很脆弱的一种心。妄想和正念它是不共融的，如果没有了正念，那心就属于一种散乱散动的状态，我们就称为妄想。一旦有了正念的话，那么这些妄想就很快就破灭。所以我们首先要知道妄想它是一种很弱的心，它的破坏性是很弱的。然而我们又要再从另外一个角度上来看，就是妄想虽然是很弱，但是妄想很难根除。很难根除的原因是因为它太长久了，这种心在胡思乱想的习惯很久以来都是这么样。在我们日常生活当中，最常发生的心是哪一种心啊？最常出现的心是哪一种心啊？哪一种？我们每天一天到晚都在做什么啊？都在入定啊？还是都在做什么啊？都是在胡思乱想啊？如果走路啊，我们会想这个想那个啊；吃饭我们会想这个想那个啊；乃至到我们睡觉也是在什么啊，想这个想那个。在睡眠当中的妄想就呈现为什么？啊，就呈现为梦啊，我们做梦都还是在妄想啊。所以这种心啊，心理作用啊，它是几乎是无时不在的。我们一天到晚，只要我们没有调御心，我们就都是在妄想啊，都是在胡思乱想。如果这一种胡思乱想的心，假如再得到强化，它对一样啊对象产生的执着，它就变成是贪。如果他对一个对象产生的排斥，他就变成了嗔。但是如果他的力量稍微弱，他就是属于一种调举，就是妄想。妄想就好像说被风吹了漫天飞扬的尘埃一样，或者说像那些沙尘一样。心就是这么样，很散乱很散动的。不仅仅我们在没有调伏心收拾心的时候，一天到晚都是在胡思乱想，也不是我们今天才在胡思乱想，昨天在做什么也是胡思乱想前天呢上一个月呢去年呢十年前我们在做什么？十年前就入定，现在就从定中掉下来了，是不是？还不是啊？十年前还是在妄想啊。如果我们说十年前在妄想，我们妄想了多少年了？十年了。但是是不是我们十年前那个时候才开始妄想？啊？什么时候开始妄想？啊？什么时候？我从妈妈胎里面出来的时候就妄想，开始在妄想，在母胎里面就不会吗？啊，
从生命一开始就开始妄想了，是不是？是还是不是？是啊，是还是不是？什么时候开始妄想？那潜意识呢？潜意识是在妄想吗？哪一种人前世没有妄想？无想有今天啊，对，没有错。还有呢？还有，如果说潜意识很少妄想的，那个是梵天人啊。如果不是的话啊，我们潜意识也是在胡思乱想啊，在潜意识呢，还是在胡思乱想啊？如果大家有机会修了缘起啊，你再去查查，潜意识产生的心路啊，哪一种心路最多？然后再查之前的第二世、之前的第三世、之前的第四世、之前的第五世啊。如果以后只有你们有机会修到宿住随念智，你们在观你们很多的过去式的时候，你再去看看啊，你一直以来你到底都是在做些什么啊？还不是都是在妄想，都是在胡思乱想。自摸长久以来一直都是在胡思乱想，那现在一下子想要断，谈何容易？就好像一个以前的人是用缸子去小便的啊，如果那个缸子用了10年，你想一下子就把它清洗干净，谈何容易？容易吗？不容易啊，是不是？即使你把前面的那些钱，那上面那垢全部刮掉了，但是那个缸还是怎么样，还是有臭味啊。我们的心就是一直都是在胡思乱想，都是贪嗔痴当中打滚啊，就是这已经变成一种习惯，变成一种习气。现在一下子想要把它去掉是不容易的，但是不容易。是不是等于不可能？啊，是不是？不是，还是有可能的。怎么样可能呢？我们可以自己来回想一下，在没有训练心、没有禅修之前，我们去回想一下，哦，那个时候的心啊。除了很专心的去看电视啊，很专心的看光碟啊，或很专心的去做一些事情之外，其他的还是在胡思乱想，很专心的看书等等啊。那如果哪怕是你很专心的开车啊，但还是其实还是在胡思乱想。现在坐下来啊，专注呼吸也好啊。去修世界差别也好，去修慈心也好，去修三世身份也好啊，那你会发现到，刚来到这里的时候，如果以前从来没有禅修过，那刚开始那几天还是先习惯性胡思乱想。但是，经过自己不懈的努力，哎，发现到后来，可能还是有5分钟、10分钟心可以安定下来，是不是？这是不是在进步？啊，这个是不是已经？找到了去对治、去去除妄想的突破口了，啊，这就是一种是进步了。那我们在不断的在努力，哎，发现到，不止我可以做，10分钟不达妄想，甚至是半个小时啊都没有妄想啊。这里当然没有妄想，它不是说完全没有，而是说它已经很少发生了，多数心还是放在呼吸上或者放在自己的业处上。那这个就是进步了，这个就是说，啊，妄想它不是不能去除的，它还是可以去除的，只是说要有方法。所以，我们对于妄想要有正确的认识。第一，它是很脆弱的；第二呢，它是一直以来都是我们新的习惯。因为有了这两种啊，这两种看上去好像是很矛盾的，其实我们。对它有正确的定位之后呢，我们再去找突破口，再去去解决它。因为它一直以来都是我们的老朋友啊，已经在我们的心跟着它啊，我们的心不知不觉的跟着它走已经很多年了，很多10年了，很多世人了，所以它要去除是不容易。因为不容易，所以我们不要。说，因为在禅坐当中，老是心不平静而气馁，
不必气馁，因为这个是我们新的习惯，是不是？新习惯你经常妄想，那是由于长年累月积累的。那现在如果我们想要改变它，那我们就可以培养好的习惯，新的习惯，去慢慢的去改变它嘛。因为妄想不是不能够改的，只是如果我们不去尝试去找突破口，去解决它，去去除它，我们永远都是这么样胡思乱想，都是在消耗着我们的精力，我们的心力。而且我们的生命绝大部分的时间都是浪费在这毫无意义的事情上。就好像用一大把火烧一小缸水一样，很多的火那些能量质量全部都被浪费掉的，只是在一小个地方才能够利用的起来。如果一个人经常胡思乱想除了偶尔有时候去专心做一事情，很多的时间都消耗在胡思乱想当中，那是很可惜的。所以我们现在要知道，就是妄想它是一直以来都是伴随着我们，跟随我们，它是新的习惯，是新的习气所以我们不要因为一时心不能完全没有妄想而感到气馁，甚至感到懊恼，甚至因为去除不了妄想而反而升起更强的烦恼嗔啊，为什么我还那么多妄想啊？本来之前是很弱的，你反而升起更强的烦恼啊！你想要用更强的烦恼去去除掉它，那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很不应该。但是我们同时又看到妄想它是很脆弱的，它是经不起正念，经不起定力的。只要有了正念，妄想它就消失得无影无踪。而且呢，妄想它就像是水上的浮萍一样，它没有什么根的，它不像在大地上扎根的那些大树，很难拔啊。贪啊嗔啊，特别是贪啊，无明跟贪爱就好像已经扎了很深的根的树一样。但是妄想就好像苔藓一样啊，在墙上也好，在地上也很多，但是那一去你甚至用手稍微一搓可能它就掉下来了啊。妄想就是这么样。有了正确的看待妄想的，我们下面再来讲怎么去去除妄想。去除妄想方法有很多。佛陀在中部有一篇经文叫做 Vitakka Sandhana Sutta， 去除妄想经，除寻经，里面讲了很多的方法讲到首先不要去作意这些会升起妄想的事情然后呢去作意好的，作意善的事情然后如果还是不能去除的话，去寻它的根等等，然后用精进的呢这些方法。我们现在呢再结合这些经文里面的教导，再结合实际再讲讲怎么去去除这些妄想。想要禅修，想要培养定力和智慧的禅修者，首先我们来分析一下平时所想的那些妄想到底是哪一方面比较多。妄想的分类可以分为几种，一种是在回忆过去，一种是在计划未来，一种呢是在思索之我要说的话是怎么样刚才说了什么样的话我现在准备要做什么事情很多时候是想这些东西。还有另外一种呢是喜欢去琢磨一些概念想的是什么词要怎么样甚至要想到我要怎么写成就报告这些其实都是妄想。对于经常要回忆过去的这些禅修者来说呢，我们就可以用寻根的方法去对治。寻根的方法就在你所思维的那些过去的
记忆当中，有一些可能是刻骨铭心的，但是有一些可能是那些毫无意义的、很琐碎的事情。如果是有一些刻骨铭心的事情，那么这个时候的妄想很可能它已经不再是妄想，它是嗔的，或者是追悔的。这个时候我们就应该用那对治嗔的方法去对治它。但如果只是一些很零碎的记忆的话，我们这个时候可以用无常想，一旦它升起的时候，哎，这些已经过去的，不要再去回忆它了，用这种方法去去除。如果是经常要计划未来，要想例如说有些禅学者说我现在我准备回家了，回家之后。我要准备跟我的朋友跟那些贤友们在网上我要怎么去吹，怎么去吹怎么去分享经验这些有些人就在盘算这些，盘算那些，要回去以后我要做什么事情。那如果是做，如果喜欢盘算这些的，也是要做无常想，不要去思维这些那么多一切都是无常的用无常的思维去去除这些胡思乱想。我们还可以用佛陀在《巴迪嘎拉达嘎塔一叶贤者记》或者《贤者一叶记》里面所讲到，《贤善一叶记》里面讲到的，不要追忆过去，不要思虑未来，过去的已经过去，未来的还没有到来。对于现在之法我们只是如实的去知道，我们可以用这样来去思维，不要想太多的过去，不要想太多的未来因为过去的已经过去了人不可能总是活在过去未来的还没有到来你不要盘算太多，要学习把心回到当下，用这样的方法来去除对于过去的追忆跟对于未来的那些计划、盘算等。如果是因为现在这里讲到的现在呢，是指如果是经常想的都是在这里禅修园里面的人事物等等，那就证明说你的外缘太多。想着刚才谈的什么话。刚才有没有说错话为什么他会这么样说？他说这样是什么意思我要等会要去做什么我已经做了什么讲的这些，特别是谈话太多会引生很多的妄想。为什么呢？因为谈话的时候的心是不平静的，它是这么样起伏不断的，所以一旦你停止的谈话，你的心能够立刻平静下来吗？很难。你如果没有经过训练的心，它很难平静。就好像如果你开快车的，你想一下子刹车，还不可能一下子刹车，一下子让车停下来。所以在没有经过训练的心的话，我们就学习保护心。学习保护心，首先要学习去，保护自己，少外援。就好像说，如果我们要让一个水池的水装满，我们先要堵住那些排水口。如果我们要让心获得平静，我们先要堵住让心波动、让心不安的外缘。如果心很想要禅修，但是心又经常又很喜欢交际、喜欢说话。喜欢去教人喜欢去跟人去讨论跟人去辩论，那这样的话呢，他的心就很难做到专一。就好像你虽然是很想打水，但是你是用竹篮去打水，篮子很有很多漏洞、很多洞的。你自己很想要禅修，就好像你很想要把水把法的水捧起来，但是呢，里面有很多漏的东西，就好像你要通过。你的眼睛漏，你耳朵漏，你的鼻子去漏，你的舌去漏，你的身体漏，你又通过说话去让你的心不平静又通过多思多看去让你的心很多
泄露，那这样的话你的心想要平静也是很难。那要怎么办呢？我们要用一个没有漏的水桶啊，如果水桶铁桶下面漏了，我们要把它补一补啊。如果是发现到心经常向外攀援的话，我们就要断一断啊。在这个时候呢，如果你发现自己的心很容易受外界影响，你就应该要止语，你就应该要学习断外缘，要保持沉默，保持慎默然，这是一种很好的保护啊。虽然我们不能够说你静语的你的心就完全不就能够平静的，它还是需要个过程，但这个静语它是断绝外缘啊，就是让那些它静语有一个好处，有两个好处。第一就是可以提醒自己，如果你爱说话，你一看到他啊，以前看他熟就就想要去跟他说这个说那个，你这个发现诶他是静语的哦，啊，你自己有自我约束。然后另外呢，静语或者是你挂着执意牌啊，你会发现别人如果他想要找你说诶他是执意，我要尊重他，我他在长期我，或者说他怕别人去干扰我，那这样的话他又可以起到避免一些外人干扰的作用。所以如果是发现了自己的心是比较敏感啊，或者说自己的嘴巴是喜欢说话的人啊，我们就要挂执意牌。挂执意牌呢是既是在提醒自己，又是在拒绝一些没必要的外缘。说话有时候特别是心很平静的时候，你说五分钟的话可以干扰到你一天的禅修。它就是这么样，所以过多的说话对于禅修是没有帮助的，它只有害，只有害处，所以不应该太多说太多的话啊。我们现在有时候是去观察一下自然界，有没有一种动物从一早上一直都叫叫叫叫叫到晚上的，有没有？可能有些动物就是在发情期的时候，它就会一直叫一直叫啊。平时呢，可能很多动物它是不会叫的，在发情的时候才叫。但是人呢，有时候有些小孩子，他可以从一醒来啊，一醒来就是你听到一声音，你知道这个小孩子醒的啊。然后你听到没有声音，可能这个小孩子睡了。人就可以是这么样，一直说话说话说话啊，甚至小孩子自言自语都可以啊。其实我们长大了，其实也不例外啊。有些人是这么样，所以不应该太过多。的说话，说太多的话对于禅修是干扰，特别是现在要培养定力或者刚刚培养起来的话，太多的话是一种障碍，而且这个是自己制造的障碍。想要少外言，首先从少说话开始。如果是你是一个必须要说话的，那么你就只说必要的话啊，问有必要的问啊，问有必要的话啊，说有必要的话，说完了就应该把心往内收啊，因为说话就好像我们的就把心用口打开去往外面跑，而且呢，很多的人说话他会说了几句话了之后，他会经常在嚼自己的话。这种人特别要小心啊，特别需要要收一下自己的口啊。而且呢，很多的人际关系啊，人很多的是非啊等等，都是从口中出来。所谓的病从口入，祸从口出，就是这么样。所以，如果是能够做到少话，能够做到如果是自己在某个必要的阶段不说话，而是止语，这对培养定力，对保护自己的心是有必要的，因为这样的话它可以避免很多让我们妄想的外缘啊。这是一个少外缘，少外缘就能够让我们断绝妄想的滋生的环境跟滋生的条件。然后在禅坐的时候我们也要学习亲近自己的心，净化自己的心。因为
我们修任何一种业处都需要有状态，这种状态除了身体的状态，就是有个健康的正常的状态之外，我们的心也需要有状态。心的状态就是心要平静，培养定力本身就是培养用心的高度平静集中专注的状态。而如果心本来就不平静，很多的心事的话，那它跟我们禅修的目标是不相应的，有一不相应，所以心就很难做到投入。在清净道论清净之道里面就打了一个比喻，说当一个国王走进了很臭的花园，很多垃圾很脏的花园，他会怎么样啊？他会不会一整天都待在那里啊？不会，他很快会出来。如果我们的心是很脏的话我们心很乱的话，很多杂念很多心事在牵挂的话呢，我们跟定力是不平衡的，是不适应的。那应该怎么样呢？既然定力是心高度的集中和平静，所以我们要培养这种心的素质，让心也是做到平静，做到清静，然后才能够去专注。如果是修入初心念的禅修者，我们可以这样思维，呼吸是很单纯的，很纯净的，我们不应该用很复杂的心去专注呼吸。如果心很复杂，他想要专注很单纯的呼吸是不相应的。这样的话呢，并不是呼吸会排斥我们的心，而我们的心不能够融入，不能够投入到很单纯的呼吸当中。即使你强迫心去投入，很快的又会反弹出来，你的心不会舒服，也就是不会平静。为什么这样说呢？我们又举一个例子，如果你现在身体很脏或者说刚出完汗，身体黏很黏的，但是你又急着要出去外面，你就穿上一件新衣服。如果你的身体很脏，你穿上一件很新的从来没穿过的，或者说你穿上一件名牌的衣服，你能够穿得很舒服吗？可以吗？不可以。那要怎么样？在穿这件衣服之前先怎么样？先洗个澡，洗个澡你就可以穿得很舒服了，是不是？如果你是一个很爱干净的人，你发现你的房间很脏很乱，那你首先你要住进这个房间，你会怎么做会怎么做？会先打扫好卫生先把那些垃圾先清理出去。同样的，我们的心想要专注很单纯很清静的呼吸，或者说我们要培养很清静很快乐很平静的心，我们首先要让这一颗心先得到净化。在禅坐的时候，在禅坐之前，我们先做清洁的工作，排污的工作，把那些心事把那些烦恼全部先清理，先把心空掉，就把那些心的杂念杂质全部先空掉。等你的心已经平静了，你发现你的心已经很平静了，已经不会再胡思乱想了，那个时候你再去专注，你会发现呢，这个时候就会有状态，你的心就能够投入到呼吸里面去，就不会投入到呼吸，或者说你的心去专注呼吸老是好像心一会又跑掉了，一会又跑掉了为什么会这么？因为心没有状态，心的状态跟呼吸的状态跟业处是不相应的，所以我们先要做这个相应的工作，就是让心先平静让心先放松，然后再专注，这样才会有效。而且呢，我们有时候用这种方法去尝试的话，会发现到它会是事倍功半，效果很好。
那我们要做的怎么样？那还有另外一种方法呢，是去熟悉，因为佛陀说，想要去除妄想，去除散乱，可以用入出息念。我们可以用熟悉的方法来去去除妄想。熟悉的方法其实是在叫做积累法或者叠加法。例如我们从一数到八，我们就先让先给心一个时间段，从一数到八啊，例如它是一分半钟的话，那我们就争取在这一分半钟当中不要胡思乱想，然后就把心只是安住在呼吸，然后数着呼吸，入出一，入出二，一直到八。如果可以做到从一数到八，心暂时不会去胡思乱想，那我们可以说在这一分半钟当中，我们没有妄想啊。然后呢，在下一个单元再从一数到八啊。如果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做到三分钟啊，然后再慢慢积累啊，再慢慢叠加法。用这种叠加法，如果你可以做到10个单元从一数到八都心都不飘走，那证明说你就可以做到在10分半那么长的时间，你可以心不飘走，心能够专注。我们就可以用这种方法慢慢的去增加，去增加。如果你一时做不到的话，那么你就可以用逐个单元逐个单元的决议法，你就说现在我从一数到八，我让我的心不飘走。可以做到了之后呢，然后再数到八，数完了之后再重新再下个决心啊，我让我从一数到八，心不飘走，这样一个一个加一个加，等到你的心已经善巧了啊，已经足够平静的，你就不用每个每个再决议，你就可以平静的继续数下去就可以了。那可以用这种方法来去去除妄想。还有另外一种呢，是透过提升精进力的方法，提升精进的方法去去除妄想。妄想是由于没有守护心，心没有得到很好的保护状态下，心那种散动飘逸的状态。平时很喜欢妄想，很喜欢胡思乱想，是证明说心没有去收拾它。就好像说水已经在泛滥了，到处流了，你没有去疏导它，它当然它就到处泛滥了，到处流了。如果我们去疏导它的话，那它就能够得到想要我们去做，让这些水去做什么，我们就可以让它去做什么，去灌溉啊，饮用啊，去洗衣服啊等等都可以。我们的心也是，如果没有去引导它，去守护它，那他就经常就胡思乱想，我们就要引导心。要引导心就需要拥有精进。拥有精进同时也要有正念。那对于精进来说呢，又有几种不同的精进程度。用精进来对治妄想的时候，我们可以打这么样的比喻。妄想好比是小偷，而精进力对心的保护好像是警察。如果精进力很弱，那么小偷就可以，那妄想他就占据我们的心，我们的心就经常是在胡思乱想。如果精进力很强，那心就得到了保护，得到了精进的保护，于是妄想就几乎很少。如果是用很强的精进啊，精进力很强，正念很强，心力也很强，那么妄想就根本没有机会升起，
没有机会出现。就好比是，如果是一个警察很负责任，他一天都抖擞精神去守好自己的岗位，那么小偷他沾边都不敢，他来到面前都不敢，他都会躲得无影无踪，或者说他根本不敢光顾那个地方，因为有个很负责的警察在那里守护着，守护着财产啊，守护着他那一个负责区域的安全。而如果说有一些稍微大胆的盗贼啊，有小偷啊，或者说一些不知好歹的小偷，他有时候偶尔会去看一下，去光顾一下，想看有什么地方可以下手的嘛啊。但是他看到警察在那里守位置的时候，他也没有机会下手啊。这是第二种情况。第二种情况是他偶尔还会光顾一下，但是他无从下手啊。第一种情况是根本光顾都不行。第二种呢就是偶尔会光顾，但是不敢下手。第三种呢是他会发现到这些警察呢他有时候会疏忽然后有时候他会去做一些偷鸡摸狗的事情。但是呢虽然是这么样，但很快就被警察发现了，然后他溜了溜就立刻就溜掉了，要不然的话就被警察抓起来。还有另外一种情况呢，是那些警察那些保安形同虚设那些盗贼可以大摇大摆的去搬东西或者说那些警察看着他，眼睁睁看着他看着那些盗贼去偷东西，那他自己完全无能为力这个是等于说警察有也等于没有。那我们用这几种小偷与警察的关系来比喻妄想和精进的关系。有了精进，很强的精进在守护心，而那些妄想光顾一下都不敢。这就好比一个人如果入禅的话他的精进力很强，心力很强，禅智也很强，那么妄想升起都不会升起，就比喻这种情况。但是大多数情况呢并不是说完全没有妄想的，偶尔还是有妄想，就好像那些小偷偶尔会光顾一下。对，偶尔会光顾一下的话，如果是精进力保护得很好那些妄想只是擦边而过，它根本没办法占据我们的心，更何况把我们的心拉走，就好像把财产偷走因为有了很强的精进。但是在我们还没有入禅的阶段，更多的时候呢是由于心力还没有得到完全的培养，那没有变得强有力，那这个时候盗贼有时候还是可以下手，就是妄想还经常会占据我们的心。但是很快的，由于有了正念，有了精进一发现呢他就立刻就消失了无影无踪因为他就被这个警察，这警察这不这样的话呢变成那个警察他就经常，他有时候要追小偷有时候要吓小偷等等那这种情况就证明说，如果这就好比说我们在专注在专注呼吸或者说在专注业处的时候，妄想一来我们要知道的很快的就走在这种情况我们就要做到的是要警觉，同时心要专注在业处上。就好比说如果我们要拿一箱的钱到银行里面去存钱的话，而你从自己的公司要到银行这段期间可能治安比较乱，那这个时候你是老是去盯着那些小偷，还是去保护好自己的钱？你经常去看小偷好不好？你应该保护好钱。如果我们的心经常担心被妄想占据，
或者说我们的心被妄想拉走的话，我们要专注业处还是要去看那些妄想？专注业处啊，因为妄想它是属于五盖的其中一种，所以我们要去除它，用精进力。精进力因为它有一个作用，就是对已经升起的恶不善法要怎么样精进的去去除它，对于还没有升起的恶不善法要怎么样防止它升起。所以精进力的作用就是起到保护心，保护心它是对于妄想来要知道，知道了他就不敢下手。就好像我们知道有贼来，这个时候我们是应该去看那些贼，还是说去保护好自己的心，就保护好自己的钱财，保护好自己的钱财。在我们专注的过程中啊，到了一定阶段，你会发现你的心已经越来越投入，越来越投入。但是偶尔有时候还是会有妄想，在这个时候，如果你的心绝大部分时间都是在专注业处的话，那么你就根本不要去理会妄想。你越去理会妄想，越去紧张妄想，妄想就越会趁虚而入。就好像说，你已经捧到很多的钱了，你看到这一个，哎呀，盯着这个人要钱来了，哎，那个人要钱来了，人家紧张兮兮，那么妄想那些贼就知道，哎，你这个人有钱啊，是不是？或者说，我们再举一个更恰当的例子。如果你在津津有味的看着一本书，然后你的旁边老是有人走过，你是一个人走过，你去看一下人，然后你又回来看书，还是一个人走过就看一下人，然后再去看书，还是说你只管认真的去读你的书就可以？哪种是正确的？啊，你认真去读书。如果是心已经到了一定的状态的时候，不要去理会妄想。你越去理会妄想，你的心其实不断的把你从你的业处中抽离出来，抽离出来，这个是不对的，这个是错误的方法。所以我们越是投入到业处当中，我们的心就越能够稳固。如果一个警察他越是关注着自己负责区域的安全，而不用太过去紧张那些贼等等，那这个时候他能够保护的越好。所以我们要做到这样。而对于我们说刚才第四种，也就看到了小偷啊，只是去看他，然后看着他搬东西走啊，这样的话，这种警察要怎么样把他革职掉啊？所以我们就不应该做第四种。这种就等于说精进力完全是形同虚设啊，你知道了啊，然后知道这个是没有用的。所以我们前面那三种精进力我们应该培养。或者说第一种呢，是它是对入禅的人来说。而第二种精进力呢，我们应该要适当的用或者说经常用。但是如果你有时候发现到你的心经常的过度于紧张，在禅坐之后会感到累或者身心疲劳的时候，那你就可以说这个时候可能精进力过度了，你就可以用第三种方法，就是你的心只管去投入到业处当中，去专注到业处当中，不要去管那些妄想。如果你的心越能够去投入到业处当中，越不去在乎于那些妄想的话，你会发现到妄想对你心的干扰力就会越来越少，越来越小。那我们就可以用这种方法。而第三种方法呢，就是我们可以时时保持警觉，一旦有了知道它，然后它就不能够下手，然后我们就立刻要把心要很快回来，回到业处场当中。如果我们的心能够越投入到业处当中，投入到呼吸当中，那么这样的话，精进力它自然它就形成一股保护墙，保护墙。或者换言之，如果我们的心去投入到呼吸，那呼吸它就会保护我们的心；如果我们的心去投入到业处当中，业处就能够保护我们的心；如果我们的心能够投入到法中，法的力量就能够保护我们的心。这是一个相互的关系。如果我们的心对法越不在乎，法在我们的心中的力量就越弱。如果我们的心
越能够投入到法中，那么法的保护力就越来越强。法也好，业处也好，或者说就对于修入出心念的时候，呼吸也好，它就有一股保护的力量。你只要你的心投入进去，它就能够保护。保护了那些妄想，就本来就像泡沫一样，它根本就没办法去占据我们的心。所以我们会用这些方法来去去除妄想。还有另外一种去除妄想的方法，就是坚持清醒，还有日常生活当中的正念正知。因为只是靠在禅坐当中要让心很快就进入状态，那是很难的，我们还需要有平时的功夫，平时的正念。平时正念就是投入到业处当中，正知呢就是时时的觉知自己的业处。对于心跑开了要知道很快回来，跑开了很快知道，就是知道就好像说一个做妈妈的带着一个小孩，现在不能够说几个了，以前的时候就可能带着两三个小孩去上街，现在说带着一个小孩，如果小孩他一到外面，他喜欢跑，到处很淘气，到处喜欢玩，我们就看着一旦小孩走了怎么样把他拉回来。在专注的过程中也是在平时日常生活中也是，如果心一跑开来怎么样把心拉回来，回到业处来就回到妈妈的身边不要老是让他到处跑就可以了。如果这么样习惯在行走的时候也保持正念正知，在站立的时候保持正念正知，在坐的时候保持正念正知，在躺卧的时候保持正念正知，在行地坐卧的时候都保持正念正知，那么心就有了保护，心它就在平时它都不会太散，那在禅坐当中要集中就更容易了。而且我们也可以透过精行例如说精行到的一端走到另外一端，这个就好比是我们从一数到八从一数到八我们就从一数到八这段期间心不飘走，我们精行的时候也可以，我们从这个精行道走到那个精行道，让我们的心只是知道呼吸而不要胡思乱想，是同样的道理。如果能够习惯精行的话，你会发现到一旦你习惯了精行或者刚精行下来再去禅坐，你不用去再去做清理心的工作，你的心就很快进入状态，因为你的心只是变换姿势，没有变换所缘，没有变换业处嘛，就很容易进入状态。所以越是懂得在日常生活中，在行立坐卧当中保持正念正知，培养正念正知的禅修者的，他的精进力就可以越能够发生他的作用，他的心力也能够越来越他的心也能够越来越得到保护，他的定力也能够很快就得到提升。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当中一定不要忽略的正念正知的作用，因为定力的培养它需要像聚焦一样的，就是那种像集中的烧火的，但是呢平时的保温是不能忽略的，由于有了平时的保温，我们一旦要去加温，它就很容易温度就很容易上升起来。所以如果想要培养定力，想要去除妄想，这个是一个很好的办法。平时的正念正知其实就是保护心，不要追随着妄想的习气，不要经常散乱，能够做到这么样，我们定力就很容易就得到提升，我们的妄想它就能够越来越少越来越少。或者说我们现在讲的这所有这些方法不管是我们正确的看待妄想也好我们用清理内心的污垢也好，不去思虑过去，不去回忆过去，不去计划未来，我们少外缘也好，我们用熟悉的方法也好，用提升精进的方法也好，或者用平时保持正念正知的方法，其实这些都是在培养一种习惯，习惯让心专注在业处。有了这种习惯，不断不断的重复，不断的重复，那么它就能够改变我们的心，由习惯性去胡思乱想，
变成我们的心经常投入到业处。通过这种由不好的习惯慢慢的去重复它，重复好的习惯啊，不断的去做。一旦心习惯于专注呼吸，或者习惯于专注业处，那个时候我们要培养定力，那是一件什么的事情？轻而易举的事情。为什么？心习惯的嘛。啊，所以要养成好的习惯，就是要我们可以透过正念，透过正知，透过精进去培养定力啊。培养定力的过程，其实就是不断的改变心散乱的习惯，而培养专注的习惯，培养平静的习惯，用好的习惯去改变不好的习惯啊。那这样的话，我们的心就慢慢的从这些散乱的妄想当中，不断的去除散乱。我们的定力就是在我们不懈的努力，在不懈的精进，在一点一滴当中积累，来自最后我们就拥有了定力，然后再转修 Vipassana， 培养观智，最后能够断除烦恼。所以我们今天晚上跟大家一起讨论怎么样去去除散乱、去除妄想的方法，就讲到这里。希望我们今天晚上讲到所有这些方法啊，我们可以说没有任何一种方法是不能用的啊，我们就要学而致用，我们就才能够真正的把自己妄想的习惯改过来，把我们没有培养的定力培养起来，把已经培养的定力得到强化，乃至正的禅那。好啊，希望每个人都能够不断的去付出精进，培养正念正知，培养定力，去除妄想。萨度萨度萨度。